当电影里我们有变形金刚，漫画里有小叮当，在榴莲台里我们有天马行空。榴莲当头，我是顺然。这位观众，我是妍妍。天马星空，我是凯明。好，今天来到星期五，过于快周末了，6月12号。首先在我们报告新闻之前呢，我们先给大家说一下，现在呢通过面子书可以收听我们的榴莲台。怎么收听呢？就是去到我们的面子书页面，然后你看到一个收听榴莲听榴莲台的字样的话，你点进去，你就可以在你的面子书上面收听到榴莲台的现场直播或者是重播天马行空的节目了。是，只要是你开着面子书的话，我们的上面不有好多的一些选项吗？包括 a video 啊，包括 more， 然后其中有一个就是听榴莲台，点击进去，然后你加入我们的 chat room， 你就可以收听榴莲台了，同时可以在 chat room 发表你自己的个人的一个看法和意见。对，很方便的哦。现在可以多多重的方式来收听榴莲台，同时你可以跟我们在线上互动的，我们可以在做广播的时候看到你的意见，然后跟你做一些交流交流。好好，我们现在就进入我们的第一则要跟大家讲的新闻，就是黑猩猩会暗笑也会爱喝酒，这些特征都好像是人类的特征。在这个赞比亚进行的一个研究就表示了，黑猩猩它笑的方式呢就和人是几乎都是一样的，只是他有时会笑出声，有时也不会笑出声。可是他有一个特点，就是他笑再怎么笑的话都不会像人一样有鱼尾纹。哦，我们笑还有鱼尾纹呢。对，这回呢，黑猩猩然后他会笑，而且他笑的时候也许不会露出表情，也许不会出声的笑，就像是黑猩猩会给我们大家说，你怎样去笑呢？露出你的牙齿，说 C。吸，对，说吸。目前为止可以辨认出的黑猩猩的表情总共有14种，他们张开嘴巴能够做出14种表情，所以还是挺有趣的。而且呢，他们还喜欢喝酒，当然他们喝的不是真正酿的酒，他们喝的是从植物上面可能植物里面萃取的酒吧，是吗？它叫棕，这个怎么读？棕榈树里面的一些可能把它的叶子弄成一块，弄成海绵 的模样，然后再把棕榈树里面的一些成分掺在一起，可能就会变成类似酒这样的一个成分。所以黑猩猩喝了之后，它可能还真的是会醉，然后睡着。对，我们喝酒，我们就是拿一个酒瓶或者是酒杯来喝酒，他们就是靠这个棕榈树咬他们咀嚼这个树叶，然后把这个树叶咀嚼成这个海绵团，然后从这个海绵团这里吸食它的这个树叶，所以就是这个液体树的液体，所以我们叫树叶。所以这个从这个树叶这里吸食它的酒精，这个酒精的含量是大概有3%之多的，因为我们一般的啤酒的话都是有4%，这也是3%，酒精含量也算是高的。他们黑猩猩一次喝的时候可以喝下一口气喝下一瓶红葡萄酒的量哦，好有酒量哦。黑猩猩应该和我们小编坐下来喝喝酒的，然后黑猩猩会给小编说，小编我会喝酒的，你喝吗？然后小编说，我不喝乙醇液体，如果你想笑的话请露出你的牙齿，说 C。今天就是我们的话题就一直在调侃的我们的这名子阳，所以我们发布了一个短片视频在我们的网上，可以去留意一下我们主持人还有我们的工作人员的一些视频在我们的Facebook 的页面上面。我们换一个焦点看一看另外一则新闻，比较严肃的，在韩国这一边的 MERS 中东呼吸综合症的事情。一名孕妇她怀了孩子，然后她已经确定了诊上了这个 MERS 的病症，所以她医生这一方面就说了，因为之前 SARS 的时候很多的这些孕妇他们在确诊了这个 SARS 过后呢，他们就
会流产啊，或者是死产之类的。可是这一次因为资料很不充足，研究方面也没有做的很多，所以孕妇她到底她的孩子会不会会不会被传染也不知道。因为理论上说血液是会传染给小孩的，可是这个 MERS 这里是还没有办法证实的。对，不过状况其实不算太坏，就是这个孕妇她是在临盘的目前为止是临盘的状况，所以她身体其实虽然有一点轻微的肌肉酸痛，但是整体上来说还是没有太大的问题，所以可能要再进一步的观察接下来的事。在刚才说流产的事儿，流产呢，莫氏和 SARS 有个对比。那么之前 SARS 的时候呢，也是全球通报有15例孕妇感染了 SARS， 但是结果没有证明它是可以垂直感染的，也就是说，孕妇她得了 SARS 之后，她没有证明会传染给他的孩子。那么这方面那莫氏会怎样呢？现在就韩国有一个新的病例，就是一个韩国的女怀孕的一个女人怀孕了，然后呢这个怀孕的女人她也得了莫氏，但专家就会怀疑是不是这个莫氏会传到她的婴儿的身体上呢。然后一位台湾的专家就指出，他说有50%的莫氏确诊患者的血液中可以测得病毒，那么理论上呢就可以通过血液传给你的肚子里的小孩或婴儿了。不过这方面的说法还没有得到一个实质性的证据来证实它是一个正确的说法。所以现在目前的状况我们也还不知道这个小孩到底他可以不可以健康的出生，或者他出生过后会不会也被感染到或者是被传染到这个 MERS 的情况。因为 MERS 现在韩国已经有10宗病例，就是死亡的病例了，然后陆陆续续也发现到很多这个确诊的消息。我们对，所以再给大家今天通报一下新的韩国的 MERS 感染的整个感染的一个状况。那么韩国今天在周四的时候确诊的病例增到122人，死亡人数增到10人。然后呢有3名的患者康复出院了，那么出院的人数增到了7人，还有一名，而且这新的一名的死者呢是一名肺癌末期的一位男子，他在医院内被感染的。现在刚刚也说到了，就是10人，就是死亡人数在韩国这边是10人，也是在沙地以外的最高死亡病例的一个国家。所以还是小心为妙。之前我们提到的，先暂时不要去韩国，也最好是不要出国旅游，先以这个健康或者是以这个安全为主要原因，先待在自己的国家吧。不过这还是有好消息的，就是首尔的医院就专家就表示说，每天平均8000个病患进出首尔的医院。若韩国的 MERS 的病毒是透过空气传染的话，在8000人中至少有5%的人，就是400人会感染，但是并没有这样的情况发生，所以空气传播 MERS 病毒的可能性是几乎为零的。所以到底它这个是怎么样传播呢？因为如果不是通过空气的话，因为呼吸就是通过空气，它如果不是通过空气的话，那就是不是通过呼吸来传染。那这个病症到底是怎么样去传染和感染别人呢？我们真的有点奇怪了。今天的说法是这个样子，但昨天的说法记得没错的话，他们说韩国莫氏的感染它已经超出了一个规范，这个规范就是在2公里内2公里外通过不接触性传染它是可以传染上的，这是昨天的那个报道。那么今天的报道是又另外的一个韩国的医生医学的专家有这么样的一个报道。但是可以确定这一方面我们不能够确定些什么，但是可以确定的是在 SARS 传染它是可以通过空气传染的，因为空气当中它有固体小颗粒也有液体小颗粒，固体小颗粒和液体小颗粒病毒会粘附在这个液体小颗粒和固体小颗粒上。另外的一个人假如得了莫氏的话，你把病毒
放在呼吸到这个液体小颗粒和固体小颗粒上，另外的一个人如果吸到了你这个固体小颗粒和液体小颗粒受感染病毒的这个颗粒之后呢，那个人就会感染到 SARS。 嗯，另外一个自理韩国这个说法，刚刚凯明说到的这个说法，就是8000人当中呢至少会有5%，如果是透过空气传染的话至少会有5%，会不会他可能是因为他们的隔离做得很好或者什么之类的，所以让这个感染的程度没有那么快，这个是一个可能性或者是一个想法，可能大家就要可能去了解真正的情况，到底是不是真的在空气这一边可以透过空气来传染的。我们换一个焦点看一看一个比较轻松的新闻，在巴西这一边的囚犯他们也搞了一些活动，挺开心的活动。巴西是巴西旁边的这个国家墨西哥墨西哥的一个州是加利福尼亚州的最大的城市提华纳，它的一艘不是一艘哈，它一个监狱里搞了一个活动。这个活动是什么呢？就是由这个活动是给很多的在监狱里服刑的女囚犯一个上台表演的机会，他们呢可以通过化妆师给他们化妆，给他们做头型，然后他们穿美丽的服装在 T 台上展示自己自信的一面，很养眼的一个活动。同时呢还有哈，就是这些女囚犯他们穿上漂亮的衣服打扮好自己之后，在上台之前还有一位绅士的男生，这位绅士的男生呢也穿着西装革履的很帅气的扶手接过另外的一个女囚犯的一只手，然后把她扶到台上去，是很绅士的感受。然后那么其实这个场景看起来还是很不错的，没想到在监狱里还有这样的一个情形的出现，给很多的人好像似乎带来了很多生活的乐趣还有未来的希望。对，确实。那我其实很好奇，那么男囚犯他们有没有这样的活动，因为给女囚犯打扮打扮，就是把自己打扮得漂漂亮亮去展现自己，去做表演，去欢乐一天。那么男囚犯如果要这样做的话，是不是没有什么可能呢？所以其实这个活动呢也是让假如说有一天这些女囚犯出来之后他们的生活会是怎样呢？希望他们也能够接受到同样的一个舞台，同样绅士给他们伸出一双手，然后同样的友好的眼光，同样的一些赞美的词语，也同样的一些温和的笑容。因为这些东西会给他们一种温暖，让他们能够在未来的生活中自信的走向另外的一个人生的阶段。因为在监狱里其实大部分被抓去监狱里面的人他们都是社会的边缘人，他们可能在现实社会中没有一些没有得到认可或者是被边缘化，才造成他们会有一些就是可能会出现犯罪的情况，所以这样的活动可以至少让他们多了一些自信，然后再就是不会觉得被这个社群抛弃，那么这样的做法其实可以提升他们的一些自信心，那么他们可能在离开社会之后离开监狱之后可以融入社会。因为其实我们可以看到有很多从监狱离开就释放的囚犯，他们没有办法融入这个世界，因为他们已经被跟这个社会隔离太久，他们已经不算是社会的人了。就是我看过一个电影里面的场景，就是那个囚犯他被释放出去，但是他没有办法去适应外面的社会啊，反而就继续去犯罪，以让执法单位又把他抓回监狱，因为他觉得监狱才是可以让他继续生活的地方，而外面反而是他找不到舒服的地方来容纳自己，对，在这个社会里面，所以他宁愿选择在这个监狱里面待着的。我们社会需要给他温暖，需要给他微笑需要给他一双温暖的手来迎接他。因为首先我们社会的人性就是这个样子的，一个人做了好事他不会传到很千里以外证明你是个好人，但一旦一个人做了坏事他会传到千里以外证明你就是个坏人，以后也是个坏人。但是我们需要做出一些自己行动上的事情来温暖的去接受他们。确实这一些我们说是被边缘化的这些族群，我们需要更重视他们的，因为他们怎么也是被改过自新，所以
每个人都可以有这个被改过自新的机会，也有这个被重新接受的机会。所以我们再看看在我们生活当中，如果有遇到这样的人的话，不妨就算没有帮忙也好，多给他一个笑容让他知道这个世界这个社会是可以接受这样的人的。我们换一下焦点，看一下另外在印度新德里这边的一个事情。印度新德里这边就有一个集团，他们称他们自己叫做非政府组织。这个非政府组织是做什么的？他们就是在医院这里拐带出生的婴儿，然后拿去卖给谁？就是卖给这些没有生孩子的夫妇。他们既然就是以这个非政府组织 NGO 的名义来做这些事情，然后在警方就最近就找到了破了这个集团，就收拘捕到了两男一女，然后救出了两个月大的一名婴儿。为什么他要以非政府组织的名义做拐卖儿童的事情呢？因为非政府组织这个名义，他们就是说他们保护这些孤儿。然后这些有善心的爸爸妈妈们就听到有孤儿可以领养，那么我们就去领养。可是实质上呢，他们就是偷了这些从医院偷的这些婴儿，然后卖出去的。其实女婴和男婴在印度这里真的是还有那个阶级的分别的，因为女婴一名是卖45万的卢比，然后男婴是卖55万的卢比，就是男婴比较贵的，贵了10万。其实简单来说，他们就是一个诈骗集团，再加上一个人口贩卖集团，然后再盗用了一个非政府组织，很像很正当的一个组织的名字来贩卖儿童。是，凯文说的很直接，确确实实，他们就是用非政府组织的名义，其实他们就是一个贩卖组织，人口贩卖的组织，还有一个诈骗集团。我们这个世界啊，有很多奇怪的事情。然后有的是以非政府组织的名义做一些不法的事情，有的是以宗教的名义做一些为自己敛财的事情，还有其他的一些事情。他是在做些什么呢？他是在争取人民同情心，看在人性当中善的一面的那个基础上来骗人民。这样子的事情让人是无法忍受的，因为如果说你直接是黑道的，你直接黑社会，你的就明门正摆的，你就说我是拐卖的黑社会组织，这谁也不会说你会欺骗我们，本身你就是一个拐卖性质的黑社会组织。但是你一旦要用一些很慈善的或者是很好的一些组织的名称来作为敷衍，做一些不法的勾当的话，这会骗了人民的心的，会使人们很伤心的，因为你骗了人们内心当中最善良的那个部分。而且这三名暂时拘捕到的是这三名嫌犯，他们不只是他们三个人感染的而已，他们还可以联合这个就是串谋这个医院还有律师伪造出生证明文件。所以我们也看得到这个医院和律师那么正义的一些执法人员，那么正义的一些专业人士，竟然可以联合一起做这些不道德的东西。应该不能说那么正义的联盟的执法人，应该说应该正义的执法人员。他们应该正义，对，你不应该做这种事情。毕竟你是医院，或是你是律师，你的工作其实是不是要做这些事情？你必须要律师，你必须要维持什么律法的正义、社会的公正、公义。对，那医院呢，你需要去维护那些患者的安全或者患者的病例的安全，而你做的事情却是反过来的。我们这个社会上经常会出现这样的事情，就是利益真的是会把一个人变成魔鬼。确实，曾经我有一名当律师的朋友，他也变成魔鬼了。也没有，他就说他因为律师现在因为要生活，他说如果你接到一个 case， 这个 case 不是你想要打的，你不想帮这个人赢，因为他做的东西是犯法，或者是他有犯罪，或者是他的事情本来就不应该这样做的，可是他为了如果要赚钱的话，律师要赚钱的话，就非得要帮他打，那么你就是违反了自己心里面的良心，还有违反了正义真正的存在的价值。法律不应该只向执政当局倾斜，法律应该是平等的。我是吴建南律师，这里是榴莲台 durianfm.com。
榴莲当头，我是孙仁。最高照，我是妍妍。天马行空，我是凯明。好，我们回来看一看中国的这里的新闻。中共的中央前政治局常委周永康，他就因为受贿滥用职权，故意泄露国家的秘密，周四的时候宣判，被天津市的第一中级法院判处终身监禁，然后剥夺他的政治权利终身，然后而且还没收他个人财产。对，他总共贪污的数额达到了1亿3000万元人民币，详细点来说就是合计1亿2977万2113元人民币。官方说数目庞大，他其中有三个罪行。第一个罪行呢，就是泄露国家秘密，第二个罪行呢，就是滥用职权，第三个罪行呢就是受贿。那么记得没错的话，之前的薄熙来的案件是公开审理的，公开审理，其他的人就有一种说法，说这是中国法治进步的一个标志，因为它是公开审理的。但是现在周永康的案件是不公开性审理的，很多的记者啊，其他的一些关注此事的一些人啊，都在等待着周永康的案件什么时候开始开庭啊，我想看呢。然后但是结果没等来，今天等到了消息，这个消息就是说这个案件已经判完了，在不知什么时候已经判完了。判完的结果就是这个样子的，剥夺政治权利终身，并处没收个人罚款，终身监禁。不过这个判刑是1949年中共建政以来第一个因腐败的问题而被开除党籍的中央政局常委。所以是目前为止最被判刑，就是被因为贪腐而被判刑的最职位最高的一个官员在中国，所以算是中国反贪的一个里程碑。他在反贪上确确实实是一个突破，但是在法治上似乎又倒退了。就是刚才对比在薄熙来的时候，薄熙来是公开审理的，但周永康是秘密审理的。这个审理不妨其他人就会有一种怀疑，这种怀疑司法不透明，包括也许他是处于政治审判而不是处于公正审判，有政治利益在审判。但是其他的一方面人也在说，也许这样的审判在中共中央这方面的有他们自己的考量。因为最近中共中央高官贪腐的问题很多，判刑的也很多，包括包括过来的是薄熙来，然后现在是周永康，接下来的估计还有郭伯雄，是原来的中共军委的最高层的一个领导人了，接下来还有令计划等等人都需要受审判的。如果说等等人都需要受审判，都需要公开性的受审判的话，这无疑对中共是一种形象上的损失。所以中共呢，最好还是不要公开审判了，秘密审判，这不至于对中共的形象造成一定程度上的损害。但同时周永康还有另外的一个贪污的罪证，还是挺好玩的一件事情，就是他把国家最高机密给谁看了呢？那个人是一个气功大师，他叫做具有新疆三大仙之称的具有特异功能的一个大师，他叫做曹永正。据说这个人很神奇的，他看一个人的照片就能够预知这个人的过去和未来。对吗？对，所以周永康就把国家最高机密的文件就给这个人看了，不知道为什么。然后看了之后，其他人就会 看人的照片，他给他国家机密看。他是要让大仙看到国家的未来吗？对，应该是这个样子的。所以有些人就会说，周永康这是怎么一回事呢？他是宁愿信大仙也不愿意信马列。这样的说法挺特别的。另外在这个
缅甸这一边，缅甸的这个反对派领袖安山素季，他就在周四的时候下午在北京会见了中共的总书记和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在较早的时候，这个安山素季他就在中方人员的陪同之下，就参观了北京的灵光寺。他在这个佛像前就双手合十参拜，然后又进入这个塔里面拜佛。佛牙舍利，然后逗留了半个小时才离开的。当时候那个释放现场就拉起了这个封锁线，让室内其他的游客都可以看到这个安山素季的一行人他们在这个寺庙里面的活动。安山素季的活动是面不宣的，他的活动也是很神秘的。不过他的昨天的时候跟习近平见了一个面，说了一些话，但是因为这件事情有一个明显，同时有一个明显的事情发生了。这个事情是什么呢？就是在云南和缅甸边界的这个交火，国改军与政府军的交火停了，宣布停火了。缘由是什么呢？这方面的国管军的中文声明是这么说的，他说应中国政府维护中缅边境和平稳定的强烈要求，应缅甸全国人民对民主进程和大选殷切的期望，缅甸民族民主同盟军军事委员会决定单方面停火，但保留自卫权。我们所以呢感受到，是不是因为昂山素季在中国访问，所以呢果敢的这些军队的负责人们宣布停火了。他们有没有直接的联系性呢？还是一个疑问。不过联系更多的是有那种联系性的可能性。对，说巧合不如说是有这个可能性的。因为在这边他刚刚也有讲到了，他安山素季就是会面了这个他整个行程呢都在报道里面有详细的讲到。可是他就是他在抵达机场什么之类的这些新闻啊的报道里面都会有讲到，可是他的行程还是没有完全的透露出来的。因为你看我们很奇怪，就是在报道里面就报道了他用餐的方式啊，连安山素季用餐的方式，或者是到机场送行这一种东西，或者是有特殊的礼宾安排在安山素季这一方面这一边的这一些新闻报道都有很就去做很大篇幅的报道。原因也就是因为在中国这一边好像也很重视安山素季的到来，然后就这样迎接他在来中国迎接缅甸的这个反对派的领袖。但目前情况看起来，中国跟缅甸双方都没有意思要把谈话的内容公开。这里面的内容可能涉及了一些比较隐秘的事情，可能包括缅甸当地的民主选举，接下来会有的选举的一些中共如何帮助反对派的，就是昂山素季在选举上面的这些条文，可能是因为这些原因吗？就是这些原因真的不能够公开吗？中国这方面有考量，素季这方面也有考量，但是有一个问题是在今年2015年的11月份，缅甸就要有大选了。这个大选呢，昂山素季因为他身份的问题，或许不能够参选。因为他的宪法规定了，不能够有海外亲属身份的人才能可以参选为缅甸的总统。但是昂山素季的两个儿子都是外籍人士，都是英国人，所以他就没有这样的一个权利去参选总统。如果想参选总统的话，也需要改变宪法修宪，但是修宪也是有一定的困难的，必须超过国会所有议席的75%才能修改宪法。另外的一个可能性就是进行普选，普选的简单多数制，如果通过了，那么也是可以修改宪法的。但是现在已经是2015年的几月份了，6月份，离11月份还有5个月的时间，似乎这样的一个程序，时间上是很紧迫的。但是昂山会有几个选项，就是说，一他是参选，他参选他不一定是自己亲自
上到总统那个职位，他可以推选他身边的跟他比较亲近的同意他理念的一个人上那个职位。据报道来说哈，昂山这次的这个选举除了军方的25%的军方的议席之外，75%的绝大多数议席都会这个昂山素姬它是一个全国民主联盟哈，都会被全国民主联盟所获得的。所以呢，昂山素姬呢很有可能会作为大多数反对党的反对领袖。那么大多数反对党的反对领袖，他可以完全推荐一个自己比较亲近的人上任总统的。另外的一个方式呢，另外一个方式它是可以选择性的，就是抵制大选。因为他也有这个能力去抵制大选，就像刚才我们所说的，国会的大部分议席的反对党的领袖的这个身份，就让他有可能有这个能力去抵制大选。但是现在昂山素姬还没有给大家一个正确明确的回答，说他是要参选，还是要抵制大选，还是要推荐其他的人上任这个职位。在目前来看呢，昂山素姬还是政治嘛，政治讲究一种艺术，这种艺术就是模糊的艺术。我们这几天经常谈模糊的艺术哈，然后昂山素姬现在也表达了一种模糊的艺术，因为他也在考量是抵制大选比较好，还是推荐其他人上这个总统的职位比较好。因为如果是抵制大选的话，它是一种强烈的民主进程，那么如果说推选其他人参选总统的话，它是一种温和的民主渐进的过程。那么在这个缅甸目前在这个情形下，它更适合哪一种方式？是更适合强制性的推进民主，还是更适合温和性的推进民主？也许取决一个点，这个点就是看缅甸军方的态度。如果我要强制性的推行民主的话，那么缅甸军方这方面会不会态度很强硬，会不会发生流血牺牲的状况出现？如果一旦发生流血牺牲状况出现的话，想必昂山素姬会选择温和性的民主渐进方式，推选另外的一个自己比较亲近的总统参选的，这是他的一种考量了。好，给你听通过妍妍这一边，我们知道很多很多关于昂山素姬的消息。我们换一个焦点，看一下中国这一边。早前我们提到了这个中国玉林这里吃狗肉的这个新闻，然后今天这个英国广播公司他们就说提到了他们的调查范围覆盖中国的8个省当中有15个城市，包括中国的东北部、南部还有中部地区，就是中国国内吃狗肉最普遍的地方。然后调查人员也去了这个网上收集到的一个名单里面的100多个狗只的养殖农场，发现所谓的蓬勃的狗肉行业其实一点也不蓬勃，因为他们的这个狗只的养殖农场里面的狗是很少的。他们间接就发现到了，其实他们所卖的这些狗都是偷来的，都是被都是盗家犬，所以他们狗肉来源都是盗家犬。原因有几个，其中一个是因为为什么他们都偷狗，我不是自己养狗，原因是有几个，其中一个是狗的食量是很大，需要喂食，所以就这么一位每天的开销是很大，直接偷的话就更好了。早前我们说到的那个新闻都是那些狗，甚至还有一些是有这个狗链的，有一些特征呢，就是还是有雇主养的，所以今天的这个新闻就发现到可以证实到了这些狗都是偷来的。但是如果说养殖场做得很好的话，养了很多狗，那么吃狗肉，那么就可以吃狗肉了吗？是这么说吗？就是盗就是偷窃过来的狗不可以吃，但是的确你可以弄一个农，就是大家都承认你可以弄一个农场的养狗的，养狗啊，我们也促生狗，有促生鸡嘛，我们也促生狗，可不可以？因为在玉林这，我们之前的新闻也是讲到，在中国玉林这一边，他们的吃狗肉是他们的一些习俗，是他们一些文化习惯，所以这么长久以来啊，中国的狗肉在玉林这一方面呢，吃狗肉是很正常、很平常的。我们反而是我们批评他们的人是不正常的，对于他们是这样说。但是现在的情况看起来是他们大部分的狗肉其实都是来自于
民间的，就民间养的狗，然后他们就想办法把这些狗绑架啊，不能说绑架，就偷走过来啊。所以这样的做法，虽然你说这是你的传统，但是只要侵犯了别人的私人财产就还是不对的吧。嗯，你也侵犯了狗的狗权呢，你要绑架我，我在挣扎，我在咬你，你为什么要绑架我？在2013年的时候，就中国各大城市的一个研究就显示了尤其是农村啊，农村地区的狗就受到严重的威胁。综合来自771个村落调查所得的结果是，有78%的人就声称他们曾经遗失过狗，他们的狗都不见了。78%的人觉得。然后当中有75%的人认为他们的狗呢，就是被这些家啊被盗去当做这些被食用的。嗯，这样的说法其实也不是没有根据的，因为有73%的狗发生的时间都是在冬季的时间，冬季的时间就是玉林狗肉节的那一段期间，所以在那段期间狗的失踪率就提高了78%。对，因为在冬天大家他们都是吃狗。但我在想，冬天广西的这个地方，它是中国的南部，并不是很冷的天气，在北方确确实实是很冷的天气。如果在这个天气下大家为了能够取暖的话，吃狗肉好像似乎也有这样子的事情。但是在南方如果是冬天的话要吃狗肉，有点不可理解，说不过去的。也许有他们的文化在。嗯，确实是这个狗肉的问题，还是到现在还是有的。大家你争我论，都还没有一个结果，到底是该不该吃，到底该不该不吃，你我都说不过去。另外还有在一个中国的一个事情，很多人奢侈到可以吃狗肉，可是这个贵州这里有一个家庭，他们因为没有钱可以吃东西，所以家里的四个兄弟姐妹都一起服毒自杀。他们都是这四名兄弟姐妹，最大的长子13岁，最小的女儿5岁，他们都是这个留守儿童。留守儿童是什么呢？在中国俗称的留守儿童就是指父母不在身边，然后亲戚也没有办法照顾他们，所以他们就叫留守儿童。这四名兄弟姐妹他们是留守儿童，他们的爷爷奶奶已经过世了，外公外婆还在，所以可是很年纪很大，没有办法照顾他们。自己的爸爸在1月的时候就出外打工，就没有回过来了。母亲就在3年前跟别人走了，所以他们现在就是处在这个留守儿童的情况。没有人可以照顾他们，他们甚至是没有东西吃，所以就警方是怀疑他们应该是在家中服毒，吃农药自杀的。其实我想象不到一个5岁的孩童会想要自杀。他的哥哥是13岁。哦，他哥哥是13岁。长兄13岁，对，妹妹。所以可能是哥哥带着3个妹妹自杀。但是这么小的年纪就被想要自杀，其实还是很让人震惊的。就是我们想象中的小孩子，可能即使你活得再苦，但是小孩子其实他还是可以很充满希望的活着。毕竟还是小孩子，小孩子并没有太多这些社会的一些压力。所以其实这很难说的来，因为长子毕竟也是13岁，13岁正值这个青春时期，青春时期就是开始会懂事的时候。他们因为家庭的困苦的这个情况真的很有一点糟糕，是很惨的。他们甚至没有东西吃，没有东西吃，他们只有一样东西可以吃，就是在爸爸去年还没去工作之前所在他们家那里种的玉米。他们就把这个玉米磨成玉米面，然后连这个骰子也没有骰干净的，就直接就这样吃掉了。因为真的是太穷了，没有那个比较好的情况去生活。就包括几个问题，农村的留守儿童的问题，然后家长们都出去打工。他说小，他是一个一家人的事情。他说大是中国的一个制度的性的问题。为什么爸爸妈妈要离开自己的孩子去城里打工呢？因为城里赚的钱比较多，农村里赚的钱比较少。所以大家为了一个更好的生活，就留下自己的孩子，有的时候就会把孩子给自己的爸爸妈妈带，也就是爷爷奶奶、外公外婆带，然后他们自己就出去打工，每一年呢拿回点钱来看看孩子，然后第二年过完年头的时候就又开始
奔走于湖南、广州这些去打工了。但是，这个方面就是中国这方面在农村和城市之间的一个距离，怎样才能使农村也向城市发展起来，让很多的人能够在农村工作，依然也能赚到很多钱，这是一个制度上的问题。同时呢，孩子们，从小没有受到过父母的一些，也许我们看到这个新闻的感受来说哈，没有受过父母的一些教育，父母拿你或者是母亲拿什么来教育自己的孩子呢？因为一个人的成长，特别是一个孩子的成长，母亲对于他的爱是很重要的。一个人性格上、坚韧度上、他的自信上的、他的人格魅力上的成长，母亲这方面给予的是很多的。如果从小孩子们缺乏母亲这方面的爱护，又没有人合适的去照顾他们，他们的性格形成上是缺乏一种坚韧度，也缺乏一种对于生活的一种感知度。在这种情况下，他们在没有吃饭饿着的情况下，他们也许就会选择死亡这一条路。但同时还有另外的一个方面，就是慈善机构去哪儿了，这些助人为乐的人去哪儿了，然后这个村子村长去哪儿了，然后就看着四个孩子没有父母照顾就这么死了。这也是其他人的责任吗？这其实不能说是中国的事情，因为我觉得世界各地大部分的城市，有城市的国家都有这样的问题，就是父母亲都在外面工作而没有时间陪孩子，可能只是比如说我国可能也是有这样的事情发生，但是我们因为资源还是很富足的，所以不至于会穷到没有东西吃，但是父母亲在外打工一整天而回到家里没有时间陪孩子，这样的情况其实哪里都有。人民民主思维的改变将有助于国家司法的改革。我是饶兆颖，让我们一起守住榴莲台 durianfm.com。 榴莲当头，我是孙然。这一个大，我是妍妍。天马行空，我是凯明。好，我们回到来天马行空，我们先关注第一则国内新闻。我们看一看沙巴地震这里的消息。沙巴地震，因为昨天还是前天，我们已经跟大家跟进了，我们找到了这几个派裸照的几外国人。同时今天的新闻就出现了英国的小报上面的封面头条都有大肆报道这件事情。他们的封面头条呢都是放了这个女生，其中一名美国的登山客的脸，然后还打上了很多的各种各样的大标题。标题当中呢意思有几个，就是其中一个就是你的胸部惹怒了三神。这样的标题其实感觉非常有讽刺的意味啊。对，就是虽然标题说是游客触怒了三神，但是整个标题的说法其实看起来就在调侃我国的部长说这个裸女引起了地震这样的说法。其实因为你看他的标题是你的胸部惹怒三神，他并没有说他是全裸的，所以如果你是照这个字样上来诠释这一个新闻的话，你会觉得说怎么你的胸部就得罪了一个山神，就是有一点的误导性的。另外一个标题是英国裸体女生成为发生地震的元凶，这个是也是一个大标题。它不仅仅有英国的，它有荷兰的，加拿大的，对，也有，就是各种不同的标题都出现在主要这一个新闻的看点是在于它已经不再是马来西亚的事情了，已经走向国际了。是因为它涉及到西方了嘛？我们现在新闻媒体的主导权还是在西方的 BBC CNN 了，所以说这个事情如果涉及到西方人的话，权力利益的话，它会逐渐的会变成一个世界头条的，或世界所关注的一个事件的。但是这个事情呢，这方面有个新的进展，就是原住民社会呢现在筹办一些祭山神的活动，请了一些祭师，然后摆了一些台子，冲着神山，然后做祭拜，然后让这个祭师呢，就是跟和山神沟通一下，
是不是山神，是不是因为几个人上山之后裸体了之后就震怒了山神，然后这个祭司就可以跟山神作为沟通，是不是你山神你因为这个样子而地震了呢，然后山神会给这个祭司一个答案的。如果这个答案是真的话呢，那么原住民就要把这几个裸体的人告上了原住民法庭。这个法庭呢是跟原住民法庭，如果一旦罪成呢，将理赔哈，理赔什么呢？理赔赔偿水牛。因为这个或许哈，这个地震的时候，这个石头砸到了水牛，水牛就死了，然后要赔一头水牛给原住民。其实原住民在这方面还是真的很可爱的，他不像我们世俗人。如果说你真的我受到了一些侵犯的话，我需要赔钱的，越说的越多越好。但是原住民真的很可爱，很天真，很真诚。他说你，我就要求赔水牛，其他的我不要。砸死了我一条水牛，我就要拿回一条水牛。对，其实这个问题也关系到我们考量其他事情的时候，原住民真的认为这个神山是他们的信仰中的一个部分，就犹如我们自己一样，我们或者其他信仰一样，包括我们，假如说我们信佛教的，假如说如果是有谁把我的佛像给砸了，把我的观音给砸了，我们内心当中会怎样的一种感受？所以原住民也是这种感受，他们山神也是他们心中的一个信仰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部分。如果谁震怒了山神，他们内心当中也是和我们其他的佛教徒有人砸了我们的佛像的心情是一模一样的。其实原住民这样的感觉还是就非常虔诚，所以其实他感觉很和善，他不是什么我们现在说就是你要你赔偿什么，就是你要你付出代价的感觉，他就是很朴素的觉得我损失了这个东西，我就想要讨回这样的东西，然后可能需要你道歉。但是虽然有这样，他们是这样的想法，可是似乎大部分人呢都无法接受这样的说法，大家都觉得这些人是在丢我们国家的脸，这些人是在让马来西亚的形象变得很烂。就比如说你刚刚看英国的这些报纸写出的东西，感觉上也只是在调侃马来西亚的这些部长，但是其实在原住民的心目中，他们只是一个很单纯的希望这样的做法可以让他们，就是他们所相信的东西，他们希望他们的一些传统可以让他们更加心安，他只是一个心理上的朴素，我们不需要去这样的去觉得他们这样，毕竟他们也没有伤害任何人，他们反而比我们更加不激烈他们的反应。这方面无论是英国媒体也好，我们的大马媒体也好，或我们的民众的感受也好，何不我们做一种比较温和式的交流呢？就是我们也不要惩罚这几个裸体的西方人了，我们也不要太批评我们的原住民的心情和感受了，何不我们就坐在一起，就惩罚的方式就是这几个裸体的西方人和原住民坐在一起圆桌会议，就问问为什么你们几个要跑到山上去裸体，原住民问问他们，然后这几个西方人也会问问原住民，为什么你对于我们的行为这么敏感，双方有一个沟通，会有一个茶话会式的一个友好的交流。也许这不妨是一种更好的温和性的渠道，能够谅解彼此的感受。确实这是这个交流的话可能会有帮助，因为当中呢其中一名登山客，这个英国一名英国女子，她就已经在这件事情过后呢，她就有说她感觉到很害怕，因为她也觉得她冒犯了神明，她感到害怕，她而且她也做出了道歉。她从这里我们看得到她做了这样的事情，发生了这样的事情，她对自己的责任自己的行为是有愧疚感的，所以也不完全说所有裸体的人他们冒犯了，其中当然也有人是拍了影片来批评我们的部长，可是当中也有人是很真诚的去道歉做出回应的，所以不同的人有不同的做法，不同的看法，所以要怎么去衡量这件事情也是另外一个需要去值得思考的事情，主要是要互相尊重，然后了解彼此的一些意见感受。确实了解彼此的意见还有感受这件事情真的是很重要的，就在董总这一边也发生了类似这样的事情，之前呢
董总的这个增分，我们可以讲说是增分，大概一年之后呢，就在今天啊，会见这个社团的注册，注册局的总监，提成新的中委会名单啊，然后又获得了社团注册局的接纳，所以董总啊，或者可以是可以改朝换代的。嗯，这样的做法虽然说合理，因为毕竟是社团注册局发出的，就是认可它合法，但是它合理吗？嗯，好像合法怎样才能谈上合理的？好像现在似乎，把大家都闹懵了，因为在这个世界里有好几个组织和人员，嗯，你包括马华，你包括教育部副首相、注册局法官、董总的副派，还有董总的业派，这几个派别，这几个派别现在说注册局已经接受了董总的中委名单，那么注册局以什么样子的名义接受了社团注册局的一个中委的名单？因为这个中委的名单是副派的秘书长傅振全提交上去的，他们有得到董总主席叶新田的同意，那么注册局就接受了这个名单的原因是什么？大家想知道。然后另外的一个方面，法官这方面判，在七月一号之前，董总叶新田这一派不准举行任何会议，但没有说副派不准举行任何会议，也就是说改革派这方面也许是可以举行会议的，但是在业派这方面，执政派这方面是不允许举行任何会议的。法官又有什么理由有这么一个判定？那么之前的我们的副首相说过一句话，就说了，他说教育部可以同意独中的毕业生，毕业之后可以到国家的学校、公共学校去教书，但是教育部这方面有一个条件，这个条件呢，就是独中的统考要符合整体国家的教育文凭的考试。这是副首相的一个最近关于教育方面或关于华教这方面的一个言论。但同时我们也知道，副首相他是一个很具有马来民族情节的一个人。其实这都是一些讯息啊。另外呢，我们再看马华在当中是什么样的一个角色。之前的叶新田是说副派这方面背后有马华，他们是站在一起的。然后马华说自己魏家祥自己曾经出来澄清说，我们马华跟董总所有的这些事情都不沾边。但是还有一些其他的社会人士说马华就站在副派的背后。这是问号，值得大家去考量究竟站没站在背后呢？如果真的站在背后呢，今天的这个董总中委会的名单的提成，马华有没有份呢？我们都是有疑问的。然后现在我再看一下这个董总的中委会的名单，现在新主席是谁了呢？新主席提成上去了，新的新主席竟不是叶新田了，已经是陈大景了。他是柔佛州的，没错的话，他是柔佛州的董总这方面的主席，董联会的主席。署理主席是刘立民，所以现在这不知道是怎么回事。这官方注册局有什么理由？法官又怎么评判的？数学上言论之中是什么意思？马华的立场又是怎样的？副派有怎样子的权利？叶派又有怎样子的权利？我倒想听听看叶新田他自己的说法是怎么样的。